第35题，右图是一个铝块放在电子显微镜下看到的结构示意图，每一个圆圈圈代表一个铝原子。请问，若将铝块横切一半，其结构可能为下列何者？这题要考各位的同学的是，密度是纯物质的性质。那么我们切开一半，它的密度是不变的，它的分布的状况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就会知道答案。事实上，你照它题目所说的横切一半的结果，你就会晓得答案呢就是 A。所以第35题问我们说，若将铝块横切一半，其结构可能为下列何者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。